而且就像昨天那个是找我们俩的，但是我看完了之后，我是觉得我们俩不太合适，所以不合适我们也不会硬凑。不合适不会硬凑。然后同时我们这两天其实也吼了那么几个找我们单人拍的，但不是因为我们不肯单人拍，而是我们还是那句话，我永远跟那个制片老师还有那个 casting， 哎，你不用理解啥是 casting， 你就理解为中间人。就是我永远跟他们说的一句话是：老师看本接剧。是的，知道了。删减了好多代言了，删减了好多，你可以看，可以看企鹅版的嘛，就是未删减的。啊，怎么了刚才？没事。向老师和学生，谢谢你真是抬举我了。就我这个，我也配，我还老师。咩脸好小，是的，他，你看到没？他脸是真的小。这样看差不多啊。没有，我有点落后了。我是你看平齐的话，这样，看平齐，你的脸比我小。退改变更，你赶紧看一下怎么回事。2点了啊？晚到几点了？不是吧？我们只不过是慢悠悠的收了一个蟹脚粉，玩了2小时。我们总不能在这播3个小时吧？我们2个小时，我们总不能播2个半小时吧？因为其他空运用户活动原因。什么活动啊？什么活动啊？烦死了！那咱俩到底都几点了？2点到机场，我们再到酒店。快3点。没办法啦，就是这样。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我不管，我要扫共享单车，我要骑过去。你别拦着我，你别拦着我，我要骑过去。别拦着我，别拦着我。别走。别拦着我。别走。快点的，别拦着我。算了。算了啊。我就不骑过去了。算了。我给你的面子。要不然我今天说什么要骑到深圳。我这个暴脾气，要不然我一手拎着箱子，一手骑着共享单车，我就去深圳了。那我们要不要提前？那我们还要不要进去啊？他还是写着让我们9点半到安检口。我们去干还写着，还写着干什么呀？即12点15起飞。这不神经吗？我们进去干什么？看到门口还能透个气儿。他有多少？9点半，9点15。哎呀，没关系的啦。怎么会延误？他说因为什么原因？走，咱们换地方，换战场。你不觉得这全是油吗？走。这回你可以，你不肯卸脚可以不碰桌子了吧？是的。怎么感觉雾蒙蒙的？雾蒙蒙的，光线的原因。刚刚好着了，擦一擦镜头。感觉你在擦他们。光线的原因。光线原因。那你要不要把它挪过来，然后面对这边的？有没有？更暗了。更暗了。因为这个背景亮。哦。好的。擦了擦你们，被迫搓了个澡，哈哈。帮我们洗了把脸。去深圳干什么？去深圳。深圳
圳有谁呀？他们这两天就在问我，去深圳上班了，上几天班了？过年咋没吃胖？因为没怎么吃呗，而且我们两个都不喝8+1。能直接飞到深圳就好了。确实啊，是因为他东西太多啊，就我得帮限重的啦。就帮他拿东西嘛。对，我行李箱太重了啦，拿不了啦。对啊，所以我就是过来就帮他拿东西。我过来的，帮我拿包啊，拿箱子啊。对。没事。把那个爸爸带过来吧。可以换面宝的号吗？可以啊。还是想上灯牌，但我还是那句话，意义不大。意义不大。你可能上完没2天就灭了。勉强上一下，意义不大。明天看一下。明天看一下那边的光线，可以拿我的号播一下。有可能还是信号呢。对啊，得结合一下各种因素，再确定一下明天。不是。江西有谁在？江西可名人可多了。江西有江西米粉四角捞粉还有肉饼什么汤，皮蛋汤鸡爪辣鸡爪加鱼。把他拉黑了要不？可以了。打不出来。你上厕所。要不咱们出去凉快一会儿吧，有点热，我有点出汗了。一会儿再回来吧，回来找地方坐。真的出汗。我怕你这会出去吹会头疼。不会。对。你可能喝那么一会儿。